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为您带来的2013年世界羽毛球锦标赛的模拟对抗赛。这项比赛呢是7月20号在青岛的国信体育馆进行的。为了能够更好的参加8月份呢在广州举行的世界羽毛球锦标赛，中国国家羽毛球队呢借助在青岛训练集训期间啊，在这个国信体育馆呢进行了这项队内的这个选拔赛。首先我们看到的是一场男双的较量，由蔡赟、傅海峰对阵洪伟和沈炼。蔡赟、傅海峰呢是从2002年开始呢就开始搭档了一对老将啊，他们为中国羽毛球的男双的事业呢做出了非常卓越的贡献，在世界锦标赛上呢也曾经4度拿到冠军，而且呢还保持着09年呢到11年的3连冠。他们是从2002年开始啊就配合的一对双打组合，可以说呢彼此之间呢也非常的熟悉和了解。那么现在随着年事的增长，他们都已经升级为这个父亲级的球员，可依然呢到目前为止呢在中国羽毛球队里面仍然是担纲着领军人物。在世界排名方面，蔡赟和傅海峰他们目前呢是世界第8，排在前面呢还有这个刘晓龙和邱子翰这对新鲜的这个力量，同时呢还有这个柴彪和张楠的排名也是比较靠前的。蔡赟和傅海峰呢在去年的年底呢到今年年初，他们的这个竞技状态不是非常的好啊，主要是伤病也比较多，所以参加比赛也不是非常的系统。双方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呢现在是站到3-2，刚才是往前的这个平抽档，四名球员基本上都是平行站位啊，在往前平抽快档，双打比赛当中的一个是比较常见的技战术。海峰在后场的移动之后啊使出了一个假动作，球掉在两个人中间，沈炼和这个沈炼和洪伟之间的配合稍微出现了一点问题。这是女单的主教练张宁，奥运会的冠军。洪伟和沈炼呢是在2010年底呢才刚刚开始配对的一对男双的选手，也是非常出众。这两名球员的特点比较鲜明呢，就是这个洪伟身材比较高大，他在两个人的分工当中呢是占据着一个相对来讲比较在后场的强势进攻。后场的起跳的高压杀球啊，终于夺回了一分，现在比分来到了3-5。蔡赟、傅海峰在这场比赛开始之前呢，他们一直是处于这个在封闭集训的状态，很多人也很希望看到风云组合的这个状态。在这场模拟对抗赛里面呢，是他们集训的一个汇报的演出。后场快速的移动，傅海峰打掉结合，节奏的变化还是拿捏的非常准确。这两对男双选手呢在这个国际大赛当中呢有过一次交锋，2011年的新加坡公开赛，当时蔡赟和傅海峰是赛会的4号种子，他们是21-11、21-16，直落两局轻松战胜了对面的这对搭档。目前洪伟和沈炼的世界排名是16位。蔡赟展示了一个在中前场的一个连续进攻能大组合，可以说呢彼此之间呢也非常的熟悉和了解。那么现在随着年事的增长，他们都已经升级为这个父亲级的球员，可依然呢到目前为止呢在中国羽毛球队里面仍然是担纲着领军人物。在世界排名方面，蔡赟和傅海峰他们目前呢是世界第8，
排在前面呢，还有这个刘小龙和邱子翰这对新鲜的这个力量，同时呢，还有这柴彪和张楠的排名也是比较靠前的。蔡英和傅海峰呢，在去年的年底呢，到今年年初，他们的这个竞技状态不是非常的好啊，主要是伤病也比较多，所以参加比赛也不是非常的系统。双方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呢，现在是站到3-2，刚才是往前的这平抽档，四名球员基本上都是平行站位啊，在往前平抽快档，双打比赛当中的一个是比较常见的技战术。海峰在后场的移动之后啊，使出了一个假动作，球掉在两个人中间，沈伟和这个沈烨和宏伟之间的配合稍微出现了一点问题。这是女单的主教练张宁，奥运会的冠军。宏伟和沈烨呢，是在2010年底呢才刚刚开始配对的一对男双的选手，也是非常出众。这两名球员的特点比较鲜明呢，就是这个宏伟身材比较高大，他在两个人的分工当中呢是占据着一个相对来讲比较在后场的强势进攻。后场的起跳的高压杀球啊，终于夺回了一分，现在比分来到了3-5。蔡英傅海峰在这场比赛开始之前呢，他们一直是处于这个在封闭集训的状态，很多人也很希望看到风云组合的这个状态。在这场模拟对抗赛里面呢，是他们集训的一个汇报的演出。后场快速的移动，傅海峰打掉结合，节奏的变化还是拿捏的非常准确。这两对男双选手呢，在这个国际大赛当中呢有过一次交锋，2011年的新加坡公开赛，当时蔡赟和傅海峰是赛会的4号种子，他们是21-11、21-16，直落两局轻松战胜了对面的这对搭档。目前宏伟和沈烨的世界排名是16位。蔡赟展示了一个在中前场的一个连续进攻能力啊，这是副总教练田秉义。那蔡赟和傅海峰之前中国羽毛球队呢，在男子双打方面就是李永波和田秉义的这个搭档，在汤姆斯杯的比赛里边啊，包括在世界锦标赛，就靠李永波和田秉义呢来支撑。男双的这一个单项呢，在5个单项里面，相对来讲呢，一直是中国羽毛球队比较这个短的一个短板。10-3。平抽档的这个快节奏的把握，傅海峰在往前同样也是相当的精巧啊，这个是靠手腕的一个小的动作变化，快速分球到一个让两个人都没有办法做好充分准备的地方，这打得很巧。11-4，这样蔡赟和傅海峰呢是领先进入到了第一局的技术暂停，比赛的经验非常丰富，这一对经验丰富的老将。今年的世界羽毛球锦标赛呢是8月5号到11号在广州来进行。
种子选手呢也已经都分配完了，根据选手们的这个世界排名，目前在男双方面排在第一的是韩国选手高成炫和李龙大。这次呢作为这个赛会的八号种子蔡赟和傅海峰，那么同时呢中国还有刚才我介绍的九号种子柴彪张楠，还有前面的七号种子刘晓龙和邱泽翰，这样三队组合啊都是赛会的种子选手。发接发，蔡赟的扑网把握机会能力相当强，陈烨在底线的这个判断还是非常的精确的。国家队的队友青岛国信体育馆啊来看这场比赛的人大部分还是说这个国家队的队友。两个人在配合上面稍微出现了一点犹豫，女双的王小李掉一板前后的站位啊，配合非常默契。外锋的这个吊球啊，由于前面蔡赟呢来进行这个视线的阻挡，让对手在判断方面呢是浪费了宝贵的这个第一判断时间。反拍过度一板啊，直接抓住机会，看到左手扣杀的傅海峰，他的在后场面的控制能力很强啊，这个应该是傅海峰的儿子啊。进入到一个多拍的这个僵持啊，两位老将的防守能力还是不错的，还是把球挑起来。这还是沈烨呢在后场的一个判断还是比较的准确，后场呢挑高球出界了。夏天训练空气的湿度还是比较大，所以我们看到运动员呢他们会用一些镁粉的来进行防滑。羽毛球的这个技术呢对于手腕和手指这些细小的动作要求还是比较高的，所以呢要保持住这个最好的精确控制，这手上还是说不能有太滑。球滚网了，没有过去。外锋呢，在这个接发的时候抢攻。发接发的争夺相当激烈，发球和这个接发球的质量都很高啊，基本上都是擦网。到目前为止，从蔡赟和傅海峰的表现来看呢，他们在青岛的集训效果还是不错的，这几分都没有产生回合，都是在发接发环节里面就分出胜负。把球挑起来，这个是李雪芮，目前在女子单打呢排名世界第一的选手。从2012年的全英公开赛啊，在世界范围啊，
这个知名的选手，包括在这个奥运会伦敦奥运会上取得了冠军的成绩。两个人配合稍微不是很默契啊，但是也起到了晃点对手的作用。和女单的汪欣，10-18。这次的这个模拟选拔赛呢，只进行三个项目的比赛：男子双打、男子单打和混合双打的比赛。相对呢，在女单和女双方面呢，我们在世界锦标赛还是属于呢比较强势的，这两个项目应该没有太多的悬念。蔡云和傅海峰在刚才也是连续的出现了这个无谓的失误啊，还是对面这对小将呢加强了发接发的质量。扑网反拍啊，还是有扣杀的效果，傅海峰能力还是很强。挑起来宏伟后场的进攻，正手的这个扣杀直线，但是我们看到有一点啊勉强。宏伟和沈燕还是连续追分，对手这比分定格在18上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沈烨是87年出生的，来自于江苏，身高1.80米。往前还是相当成功的快节奏扑网，再追一分，13-18。1.80米应该在平常人当中呢是属于身材比较高的了，但是现在男双的选手呢这个身材普遍都比较高大。沈烨继续发球，挑起来看傅海峰的杀球，杀到两个人中间，终于拿分了，19-13。陈金啊，田青、于洋，旁边还有陈龙。本来等一下进行的这个男单比赛是由这个林丹和陈龙之间的来进行交手，但是陈龙因为呢在上场之前呢发现这个脚部有一点伤，怕这个影响到接下来的世界锦标赛，所以临时呢换到王征明啊，等一会儿呢要挑战林丹。10:20。刚刚这是男单教练中波。先判断了一下这个落点啊，把这球呢是点杀到了对手的中间，这样在第一局的比赛里面蔡云和傅海峰还是相当的强势啊，用一面倒的比分21-13轻松获胜。比赛温馨提示，这比赛呢在刚刚开始的时候啊，蔡云和傅海峰进入状态比较快，所以他们的这个领先优势呢是在第一局的前半部分就积累下来了。前后场的进攻站位啊，后场的傅海峰也是说假动作做得相当的巧妙。这个球是非常好的发球啊，直接发在了发球线前后面。点杀和劈杀的结合，傅海峰的杀球的变化还是让对手在迎战的时候呢是出现一些判断上面的失误。
我们1989年出生的选手啊，接近2米的身高。此前呢，他的这个身体啊状况并不是非常好，有一些这个慢性的疾病，但是呢，在专项练男双之后啊，他的这个身体素质有了非常全面的进步。洪伟和沈烨在2012年的这个汤姆斯杯的比赛过程中呢，也是有机会啊，这个上场亮相，从而呢是成为了男团的冠军成员，这也是他们首次成为世界冠军的一个节点。往前的反拍勾对角。时间比较晚的这种像是放网的这个时机啊，给自己提高了比较高的难度，出现了失误，6-1，蔡赟和怀峰领先。洪伟和沈烨面对这个蔡赟和傅海峰啊，可能是在多多少少在心理上面还是属于，也可能是对内对抗的关系，你显得好像对比赛的这个胜利啊，不是说特别的渴望，这个主动的失误也比较多。踢到两个人中间啊，防守不错，傅海峰，很可惜啊，球出界了。想法非常好，这比赛啊，相对来讲，现场的这个观众人数呢也比较少，所以感觉到场上的两队选手之间的这个对抗的对抗性不是非常强哈。特别像这个洪伟和沈烨啊，是像老大哥冲击的这个姿态，今天这个锋芒显得比较的内敛。从另外一方面也显示出蔡赟和傅海峰啊，这对老将呢，经过了这个年初的一些挣扎，还有他们这些不断的受到伤病的影响，打乱了他们正常的训练节奏，这一段时间的封闭训练的效果还是不错的。这个身材非常高大的选手呢，在前场的站位的时候，他如果要是处理这种前场的封网球，他必须要蹲低啊，重心其实难度也挺大的，这比分的差距非常的大，在第二局啊，隔网球没办法。夏天呢，空气的湿度是相当高，来看这球是滚网啊，实在是没有办法了，几乎是原地的双腿的鱼跃。在大赛开始之前，一个是检验训练的成果，另外呢还是保证自己不要受伤，也非常关键，所以地板一定要擦得干干净净。继续比赛，5-1，比分的差距相当的悬殊，5-17，相差了12分。突然偷袭一个后场的长球，
喝多一杯富尔峰。富尔峰这几年的这个进步是相当的这个明显的，从2009年的世锦赛开始，感觉到富尔峰的成长啊，在技术方面的全面性，已经是得到了充分的体现。哎，回敬一个后场的长球，看这个抽球的力度，手腕一抖啊，假动作，继续平抽快挡，练反应速度啊，把球挑到后场。突然的轻搓一板，非常的精彩啊！轻搓一板，这个难度也比较大，但是没有能够拿分。短球啊，现在比赛的长点已经出现了，在双方第二局的比赛中呢，现在是有14分的差距啊。这场比赛的长点在平球快挡的过程中，红伟再次出现了失误啊，这样呢双方的比赛是一面倒。蔡赟和傅海峰这次的世界锦标赛将会是出任男双的8号种子，在这场比赛里边是轻松的直落两局，击败了队友洪伟和沈月，获得了这场模拟对话赛的胜利。两局的比分非常的悬殊啊，21-13，21-6。